北冥有声，欢迎收听由阅文听书出品，北冥有声录制的《我有一座恐怖屋》。第441集，陈哥的战力迷宫总算是完成了，接下来鬼屋进入了紧张的运营。大家不要拥挤，徐叔和工作人员赶来维持秩序，陈哥则进入休息厅，将自己用手机编写的新场景简介输入电脑，在对应的大屏幕上滚动播放。尸体里传出奇怪的声响，运送尸体的车子在通道中来回移动，到处都充斥着福尔马林的气味。想要逃离这里，只有不断向前，在红色和白色两种通道之间做出一个选择。华中南最大地下尸库里住着一群永生的人，他们在福尔马林中睁开了双眼，这就是恐怖屋最新的三星恐怖场景，地下尸库。屏幕上的介绍成功引起了不少游客的好奇，但是现在游客们都学聪明了，宁死也不做第一个吃螃蟹的人。地下尸库第一天开放，按照惯例，新场景票价减半，欢迎大家进来参观。新场景解锁，但是却没有人愿意参观，这让陈哥有种锦衣夜行的感觉。从游客在鬼屋小程序上的互动能看得出来，他们对新场景都很好奇，不过能挑战三星场景的游客必然是经受过二星场景摧残的老游子了。他们一个比一个谨慎，都等着别人进去探路，带出第一手情报和资料。更有一些熟悉成哥鬼屋的游客，此刻已经在休息厅里找好了位置，坐等看戏。哎，这些游客不行啊，胆子太小了，没有那种一往无前、舍我其谁的势头。陈哥拿着手机走出休息厅，回到鬼屋当中。等他走远后，外面才热闹起来，游客们交头接耳，讨论着关于新场景的事情。整个鬼屋里每一个场景都给人一种无比真实的感觉，绝对是经过认真打磨的。三个三星恐怖场景完全是三种不同的类型，这让那些鬼屋爱好者们心里跟猫抓的一样，非常好奇，既想去体验又有点害怕，担心遇到太刺激的东西。这时人群后面有一个穿着牛仔裤的年轻人冲旁边的中年人小声说道，孟老师，王哥之前就是被这家鬼屋吓住院的，直到现在都还没缓过来，才几天时间他又新开了一个场景，我觉得他们肯定是提前造好了一切，就等着旺季到来跟我们抢占市场，现在公开的场景应该还不是他的杀手锏。最好的东西肯定会放在最后，不过新世界乐园想要只凭一个鬼屋跟我们竞争，那还差得太远了。他们剑走偏锋，对自己乐园的定位出了问题，服务的游客年龄段过于单一，现在是在钢丝上跳舞。年轻人感觉中年男人说得很有道理。那我们就不管他们，让他们自生自灭吗？也不能不管，九江有一座乐园就够了，我只需要把新世界乐园的特色放入自己乐园当中，那这座乐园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把他们的特色放入自己的乐园，就是我们乐园也开发一个鬼屋的项目，我记得之前王哥来的时候好像说过这些。我们的技术领先新世界乐园5年，我们拥有他们没有的东西，而他们拥有的东西则可以被我们复制，用虚拟技术达到一样的效果，所以说他们几乎没有赢的可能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我们还要解决一个难题，就是要弄清楚他的鬼屋为什么会如此吸引人。据我所知，新世界乐园的鬼屋在网络上引发了前所未有的热议，好评率高到吓人，
这是之前任何一家鬼屋都没有做到的事情。年轻人看了一眼休息厅里的大屏幕，我明白了，那我们今天先去王哥之前体验的那个场景看看，感觉他那个新场景也蛮吸引人的。中年男人慎重思考了一会儿，小李，你是咱们乐园胆子最大的人，今天的任务比较重要，我会在外面接应你，你记得随时将重要的东西发送给我。年轻人在原地愣了一下，你不进去吗？必须要有一个人留在外面，上次我听说王哥拍到了很重要的东西，可惜被人删除掉了，这次我们不能让类似的事情重演。你拍好后立即发送给我，我会上传到公司高层云盘当中，不给别人插手的机会。穆老师的话听起来很有道理，但让小李有点不舒服，一个人恐怕只有在被吓晕的时候，手机里的东西才可能会被神不知鬼不觉地删除掉。看穆老师的布置，乐园那边已经做好了他被吓晕的准备。那我先从异性场景开始吧。新场景开启，心动的游客有很多，只是缺少了一个领头人。陈哥在鬼屋里注视着外面的动静，他都恨不得弄几个拖出来。一直到中午11点，外面排队的游客里终于有人忍不住了。第三冰洞和猴关村咱们都参观过了，通关要求全是寻找指定物品，想要在这么大一个场景当中找到目标难度太大了。等会儿我去问问老板，看看新场景的通关要求是什么，如果不是寻找某件物品的话，我觉得咱们还是有通关希望的。说话的人正是九江法医学院的杨晨，他早上看到陈哥在恐怖屋小程序里发布的新场景介绍，实在是心痒，就跟另外两个同学偷偷逃课出来参观。你确定要玩新场景？大哥，你是不是参观过三星场景后膨胀了？你忘了当初咱们三个是怎么被送出鬼屋的吗？开口的那个人叫做王岩，脾气很暴躁。再考虑一下吧。最后说话的是一个看起来很文静的女孩，叫做李雪。三人曾经来鬼屋参观过，那次正好是怪谈协会派人来捣乱，陈哥处理掉怪谈协会的人之后，还专门免除了三人的门票，告诉他们下次来参观有优惠。杨晨看着快要排到自己的队伍，有些兴奋。我们就是因为有新场景才来的，现在你们怂了，那咱们出来的意义是什么？这样吧，咱们先买票，不着急进去，等愿意参观新场景的游客多了，咱们再一起进去，人多恐怖感自然而然会降低的。两位同行者终于同意下来，三人在徐叔带着惋惜同情的目光中购买了新场景的门票，然后进入鬼屋内部。先签免责协议，笔和纸在桌上。陈哥说完抬头一看，才发现是熟人，立刻变得热情了起来。老板，我们几个这次想进新场景参观。听到新场景三个字，陈哥脸上不由得露出笑容。新场景半价优惠，你们今天算是来对了。杨晨现在一看陈哥微笑，汗毛就会本能地立起来，他赶紧解释，我们是想要等人多以后再一起进去。没问题，你们先坐那休息会儿，我去给你们拿水。不用了老板，我们不是太渴。陈哥打断他的话，还是递了三瓶水给他们。客气什么，都是一家人，我现在看见你们九江法医学院的学生就觉得很亲切。在这等着，我去外面看看。陈哥拿着手机走出鬼屋，冲着游客喊道，还有没有要体验新场景的游客？现在已经有6位游客报名参与，考虑是第一次开放，为了给大家一个适应的机会，我会凑够10名游客一起进去参观。